是板凳师傅，今天教你们自己修汽车油漆刮蹭，你们学习一下。我不要别的，就希望你们看到视频的最后可以帮我点个赞。没学会的，以后拍更详细的视频教你们。快手上很多人问我，为什么要把手艺传播出去，没有藏起来？我的想法很简单，作为一位中国手艺人，只有在快手这样的正能量平台，才能展现我的技能。免费传播手艺的路上，会破坏一些人的利益，会有人不支持不喜欢，但是没关系，我只想教会你们一些我会的小技能，仅此而已。面对不支持我的人，我不会退缩，我会更加努力拍更多教学，教会更多人技术。因为很多人是喜欢支持我们手艺人的。如果你支持手艺人，看到他的视频，你会点赞吗？会给他的视频评论支持吗？如果是我会的，因为这样他会有更多的动力拍更多的教学。感谢你的观看，谢谢。